嗨，亲爱的书友们，欢迎来到书海时光，一个为你每日推荐好书的心灵驿站。赶快关注我们，一起畅游书海，让阅读点亮每一天的精彩。欢迎来到今天的分享时刻。今天我们将一起踏上一段激动人心的旅程，深入探讨一本改变无数人演讲方式的书——乔布斯的魔力演讲。这本书的作者是卡麦恩·加洛 （Carmen Gallo），他不仅是著名的沟通技巧专家，还是一位畅销书作家。加洛通过深入研究史蒂夫·乔布斯的演讲艺术，揭示了这位科技巨匠如何通过演讲激励人心，改变世界。乔布斯的魔力演讲不仅仅是一本关于演讲技巧的书，它是一本关于如何通过有效的沟通来影响和激励他人的指南。无论你是企业家、职场人士还是学生，这本书都能帮助你提升演讲能力，让你的每一次发言都充满魔力。正如加洛所言，乔布斯的演讲不仅仅是信息的传递，更是情感的共鸣。在开始之前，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为什么有些人站在舞台上就能立刻吸引所有人的目光，而有些人却总是难以引起听众的注意？这个问题正是乔布斯的魔力演讲所要解答的。通过这本书，我们将了解到，乔布斯的演讲之所以具有魔力，不仅仅是因为它的内容，更是因为他如何构建和传递这些内容。第一部分，构建故事，让信息变得生动。乔布斯以其引人入胜的讲故事能力而闻名。加洛在书中指出，乔布斯总是能够将复杂的技术信息转化为简单而富有吸引力的故事。人类天生喜欢故事，故事能够激发我们的想象力，让我们更容易记住信息。加洛解释说，故事通过情感连接，能够在听众的大脑中创造一种神经耦合，使他们更有可能接受演讲者的观点。一、确定核心信息。在准备演讲时，首先要明确你想要传达的核心信息。例如，乔布斯在介绍 iPhone 时，他的核心信息是重新发明手机。书中提到，乔布斯在每一次演讲中都有一个明确的主题，这个主题就像一根红线，贯穿整个演讲。二、构建故事结构。使用经典的英雄之旅结构，包括起点、挑战、转折点和终点。例如，乔布斯在介绍 iPad 时，将其描述为口袋里的1000首歌。这不仅是一个产品介绍，更是一个关于音乐革命的故事。三、使用视觉化语言，通过生动的描述和比喻，让听众在脑海中形成清晰的画面。例如，乔布斯将 MacBook Air 描述为世界上最薄的笔记本，这让听众立刻能够想象到它的轻薄。在2007年的 iPhone 发布会上，乔布斯并没有只是简单的介绍产品功能，而是讲述了一个关于重新发明手机的故事。他通过对比传统手机和 iPhone 的差异，展示了 iPhone 如何改变了人们使用手机的方式。这种讲故事的方式不仅让观众印象深刻，也激发了他们的购买欲望。第二部分，简化信息，让复杂变得简单。乔布斯以其简洁明了的演讲风格著称。加洛指出，乔布斯总是能够将复杂的信息简化，让听众轻松理解。认知负荷理论表明，人类的大脑在处理信息时有一定的容量限制，简化信息可以减少认知负荷，使听众更容易理解和记忆。一、使用简洁的语言，避免使用复杂的术语和冗长的句子。例如，乔布斯在介绍 iPad 时，只用了魔法和革命性的设备这几个词，就概括了产品的特点。书中写道，乔布斯总是能够用最少的词表达最多的信息。二、突出重点，在演讲中突出最重要的信息，避免信息过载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每一次演讲中都会反复强调产品的独特卖点，让听众牢牢记住。三、使用视觉辅助，通过图表、图片和视频等视觉辅助工具，帮助听众更好地理解信息。例如，在介绍 iPhone 的功能时，乔布斯使用了大量的图片和视频演示，让观众一目了然。在2008年的 Macworld 大会上，乔布斯在介绍 MacBook Air 时，并没有使用复杂的术语，而是用了一个简单的比喻。它就像一张纸一样薄。这句话不仅简洁明了，而且形象生动，让听众立刻对产品的轻薄有了深刻的印象。第三部分，激发情感，让演讲充满感染力。乔布斯的演讲总是能够激发听众的情感。加洛指出，乔布斯通过情感共鸣，让听众不仅理解了他的观点，更感受到了他的热情。情感是影响人类决策的重要因素。研究表明，情感共鸣能够增强信息的传递效果，使听众更有可能接受演讲者的观点。一、讲述个人故事，通过分享个人的经历和感受，拉近与听众的距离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斯坦福大学的毕业典礼演讲中，讲述了自己被苹果公司解雇的经历，以及从中获得的启示。这段个人故事不仅感人至深，也传递了重要的生活哲理。书中提到，乔布斯在演讲中总是能够找到与听众情感共鸣的点。二、使用感性的语言，使用富有情感色彩的词汇和表达方式。例如，乔布斯在介绍 iPad 时，用令人惊叹的、革命性的等词汇，激发了听众的情感共鸣。三、创造情感高潮，
在演讲中设计一个情感高潮，让听众产生强烈的情感反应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每一次产品发布会的高潮部分，都会通过展示产品的独特功能和优势，引发听众的惊叹和掌声。在2010年的 iPad 发布会上，乔布斯在介绍 iPad 的功能时，用了一个感性的表达：这是我们最个人化的设备。这句话不仅突出了产品的特点，也激发了听众对产品的向往和期待。第4部分，反复练习让演讲成为习惯。乔布斯的每一次演讲都经过了精心的准备和反复的练习。加洛指出，乔布斯对细节的关注和对完美的追求是其演讲成功的关键。反复练习能够增强自信心，减少紧张感，提高演讲的效果。研究表明，熟练的演讲者更容易获得听众的信任和认可。1. 制定详细的计划。在准备演讲时，制定详细的计划，包括内容、结构、时间安排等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每一次产品发布会前，都会进行多次排练，确保每一个细节都完美无缺。书中写道，乔布斯的每一次演讲都经过了精心的准备和反复的练习。2. 模拟演讲环境。在练习时，尽量模拟真实的演讲环境，包括场地、音响、灯光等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排练时会使用与发布会现场相同的设备，以确保演讲的顺利进行。3. 寻求反馈。在练习过程中，寻求他人的反馈和建议，不断改进。例如，乔布斯在排练时会邀请团队成员观看，并听取他们的意见和建议。在2005年的 iPad Nano 发布会上，乔布斯在介绍新产品时，完美地展示了产品的特点和优势。这场发布会不仅展示了乔布斯的演讲技巧，也体现了他对细节的关注和对完美的追求。通过乔布斯的魔力演讲，我们了解到，乔布斯的演讲之所以具有魔力，不仅仅是因为它的内容，更是因为他如何构建和传递这些内容。加洛在书中详细介绍了乔布斯的演讲技巧，包括构建故事、简化信息、激发情感和反复练习等。这些技巧不仅适用于演讲，也适用于任何形式的沟通。如果你也想提升自己的演讲能力，让你的每一次发言都充满魔力，那么我强烈推荐你阅读乔布斯的魔力演讲。这本书不仅会教你如何准备和进行演讲，更会激励你成为一个更自信、更有效的沟通者。记住，演讲不仅仅是一种技能，更是一种艺术。通过不断的练习和学习，你也可以像乔布斯一样，用你的演讲去激励和影响他人。正如加洛所言，伟大的演讲者不是天生的，而是后天培养的。所以，从现在开始，让我们一起努力，成为更好的演讲者。无论你是在准备一场重要的演讲，还是在日常工作中需要与他人沟通，这本书都能为你提供宝贵的指导和灵感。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够激发你的兴趣，激励你去探索和实践书中的技巧。相信我，当你掌握了这些技巧后，你的演讲将会充满魔力，让听众为之倾倒。感谢大家的聆听，希望你们在阅读乔布斯的魔力演讲时，能够获得启发和收获。记住，演讲的魔力掌握在你手中，去释放它吧。